背部训练没有思路，试试把背分为这几个部位来训练：中下斜方肌、大圆肌、背阔肌和下背部。锻炼的顺序非常重要，顺序不对，效果就会减半。在锻炼前找一副较轻的哑铃，将哑铃放置身体的前侧，然后哑铃外旋，身体去做一个屈膝屈髋俯身，哑铃向两侧去发力，这样充分激活肩袖肌群，提高肩袖肌群的灵活度。10次一组，坚持完成2组。第二个动作，找到这个器械，做一个屈髋俯身30度，然后呢去做直臂的下压，动作一定要慢啊，像这样充分激活整个背部。10次一组，坚持完成2组。正式组第一个动作，高位下拉，针对于背部的大圆肌。首先，双手的握距是肩宽的1.5倍，然后呢采用全握或半握都可以。抓住把手后，坐在板凳上，双腿顶住挡杆来去稳定身体。先去稳定肩胛，肘部内收，在下拉时杠铃的运动轨迹是垂直向下拉的，在下拉的同时呢，身体微微后仰，将杠铃拉直到下巴左右就可以了。还原时动作要慢，身体回到中立位，始终保持稳定肩胛，不要把肩部完全的带出去，稳定住肩胛，发力，吐气，肘部去找你的下背部。还原吸气，像这样10次一组，坚持完成4组。第二个动作，坐姿划船，针对于下背部。注意在去抓把手的时候，尽量握在把手的最上端，手腕微微内扣，这样上重量时手腕才不容易受伤。脚后跟蹬住踏板，腿部保持微曲，吃着劲。然后呢，腰背挺直，身体往前去送到大臂与背部的夹角大于90度就可以了。然后发力，吐气，将把手拉到下腹部的位置，顶峰时去收缩一下，还原吸气，像这样10次一组，坚持完成4组。第三个动作，俯身的杠铃划船，针对于中下斜方肌。看一下细节，首先双脚的站距与髋同宽，然后双手的握距在腿部两侧1拳的距离，保持腰背挺直，杠铃沿着腿部往上拿起来，注意先屈髋，杠铃沿着大腿过膝盖去做俯身，这个时候感觉到腿部的后侧，也就是腘绳肌这一块有强烈的拉伸感后就停住。在启动的时候，要靠肩胛骨的后缩作为启动，然后将杠铃拉直到上腹部的位置，像这样10次一组，坚持完成4组。第4个动作，针对于下背部以及背部的外侧进行锻炼。首先找到这个器械，将挡杆调到最高的位置，将把手换成这种短的把手。再去抓把手的时候要注意啊，掌根顶住把手，手腕微微内扣，保持在中立位，这样会更稳定手腕，不容易受伤。抓住把手后，身体向后迈半步，然后呢去做一个屈髋俯身，身体向前倾斜30度左右。注意肘关节不是朝两侧打开了，我们是朝下的，然后呢肘部保持微曲。这个时候啊，做一个微微含胸加骨盆后倾的动作。发力时将握把拉至到腿部前侧的位置，顶峰时停1秒，充分感受背部的收缩。还原时动作一定要慢，双手平行于地面就可以了，做到发力，吐气，还原吸气，10次一组，坚持完成4组。